黑云压境啊，这有点像《西游记》里的那感觉。这家伙来妖怪了，就这一片云彩。瞧这个爱瞧热闹的啊，不嫌事儿大。突然间就来了一片云彩，然后惊雷滚滚啊，这雨说来就来了。你看，坐在这儿瞧会儿这个下雨，大家都撤了回家了。你看停车场也没车了。它主要是这风还特别大，你看这大家都在忙碌的收拾，那套圈的，这收拾不过来了。这几个人，这雨也太大了。把昨天买的鸡呀掰一掰，一会儿炒菜花用。这东西都不会浪费呀，酷飞闻着香味起来啦！人家馋嘴蛙，你馋嘴飞，是不是？人家有人都说了，我看见有狗的视频，我果断划走。哎呀哎呀，这香！下雨天做饭就是不方便，好赖有这个遮雨的棚子打出来，一会儿在这做饭。对。你看这下雨呢，这个卖冰棍的老爷子他也没打伞，我给他送把伞去啊。咱们也暖心一下啊，到哪咱们都能碰见暖心的人。今天咱们也做一回暖心的人，给大爷送把伞用。回来了，继续做饭。这老爷子着的，这家伙都湿了啊，没带着伞。现在你看小伞一打多踏实。对，老踏实了。我看挪出来了，不在树底下着着了。因为树底下打这伞打不起来。鸡肉炒菜花。哎，再把那个肉卷拿出来。再来个肉卷儿。这还没搁菜花呢，就满满一锅了。对，这都可以做俩菜本来。满满当当一大锅呀。昨天买的熟食，今天跟这菜花一块一炒，咱们一块儿开个会。大杂烩。从卡河买的菜花，从加格达奇买的熟食。人家这小品说的是萝卜开会，咱们这是让菜花和熟食一起开个会。这电锅早晨煮电的时候又摆忙来了，又罢工了，然后又把它修理了一下，没皮没脸的又好了。这锅坏2次了，人家缝缝补补又3年，你这修修补补又3年。电锅啊，你感觉好像是多高精尖，其实我一个不懂电的人开开之后一看，里边就是这个电线用的太细了，烧断了。下次我给他换2.5平方的，我看他还算。本来啊，打算出去拿快递，然后呢，再买点吃的回来。结果突然间这乌云压顶，这家伙电闪雷鸣，没出去。这阵子雨刚下完啊，就简简单单的把昨天买的熟食跟这个菜花一块扒拉了扒拉，炒了一个大杂烩啊。这样的房车生活我挺喜欢的，随遇而安。天气要好呢，出去买点；天气不好呢，自己凑合做一口，也非常完美。我看了看北京，刚才此时此刻啊，下午就是3点左右，北京的实时气温37度，这儿的实时气温18度，差了20度啊！刚才都盖被窝了睡觉。现在这阵子雨刚过去，我们也准备吃1天2顿饭当中的第2顿了啊。